北姑娘穿着长衫穿甲会摇缩缩缩，行路西步袂输阿娘走也走袂去。看着你这款来山兄，讲话气死人。阮穿着种的是旗袍，穿着好看着大班。哎哟，安尼衫旗贵悬悬，我唔敢看哦。哎，土包仔兄，你唔敢看，还搁直直甲人看，哼，不死鬼的，哼！台北姑娘出门赶着一脚皮包咚咚嗨，你若要去甲人收钱，唔通甲我来。袂晓见笑的土包仔兄，提镜照看美，看你是一个来山上，亲切对你的安奈。但莫生气，你这好意随个叫弟弟，也无我甲你带转来田庄吃番薯了。哼，你真敢讲，要吃番薯，你着去带滴。台北姑娘亲像一蕊新鲜牡丹水当当。请问姑娘装水出门要去找啥人？你倒也真爱烦恼人，实在爱问话。台北市只有恋爱地，为什么你有约会？哈，也无你伫讲啥货啊？阮出来游街。就是要选情人啦，也无我互你选好。你这个选个加薄板，啥难卖啊？自己去跳跳咧。哪有我选啊？也敢会参上迄个问生板啊？虽然阮是田庄阿哥，人在买卖阁有钱，你若予阮做着牵手包，你会满意。阮就是台北的姑娘，你唔通妄想，选情人嘛着看对手，阮也唔是无目睭。